你看这个还在这个。好，那你先拿。这一只哦，好。哇塞，也太幸运！第一次抽就抽到小琉球海龟吊饰玩偶，孩子超惊喜。觉得很特别的意外，就惊喜。然后呢，小朋友有得玩，然后又有得拿奖，他拿到海龟超开心。连续假期加上儿童节，东流线满满的都是搭船的游客。从假期前一天开始，就几乎班班客满，大家都想登岛去度过一个惬意的悠闲之旅。然而，为了庆祝佳节，船公司业者除了加开船班，也寄出限定节日优惠，就是乘船的小朋友凭船票都有一次的摸彩机会，把小琉球限定的超值好礼带回家。泰富航运为了要欢庆儿童节的连假，那么特别举办了快闪的抽奖活动啊。那凡是取票都可以来参加抽奖，奖品有船票以及多项我们小琉球的厂商们所提供的大奖。与小琉球厂商配合的特色好礼，包含有在地伴手小物、海龟玩偶、造型吊饰，还有小朋友最喜欢的贴纸等等，让参与的孩子超开心。强调要去玩已经很兴奋，还有奖可以拿，是最棒的儿童节。这个活动很棒，小朋友很开心。抽到海龟贴纸4张，超开心的。4天连假，小琉球游客不间断，船公司出奇招，希望不仅提升游客搭乘意愿，也能有满满节庆感。欢迎民众踊跃到访屏东观光，看海龟、浮潜、吃美食，一起开心出游，享受亲子同乐趣。儿童节快乐！记者不一听张志豪采访报道。